是啊，你在干嘛？立蛋呢、啊？这个你知道立蛋的原理吗？有人说哦，在端午节的时候哦，中午的时候来立蛋比较会成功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当时的说法是说太阳跟地球哦直射，你知道吗？在一条线上，那其实这是错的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那个F 等于 GMM 除以 R 平方，你知道？太阳虽然质量比较大，问题它离这颗蛋的距离太远了，所以事实上，就对这颗蛋来讲的，那地心引力的影响哈，大概太阳只有地球的 0.0006 倍而已。所以也就是说呢，这个立蛋会不会成功哦，跟一天24小时是没有关系的，反而跟这表面是不是比较粗糙有关系。因为只要重点哦，在那个底面积的上方，你知道吗？一条垂直线。这个蛋就立得住了，所以我这个立不住是为什么？现在我的桌面太平滑了，所以你看那个地板上那个立得起来，就表示我们的地毯比较粗糙，有一个接触面积，这就叫科学。It is science， 知道吗？